如果后悔吗？哎，又生气了，又生气了。姑娘，你减肥你怎么大脑都减下去了呀？就是一句话，不甘，我不甘心。你们俩就玩吧，气死我了。视频中的这位姑娘名叫燕燕，看似苗条的她，其实在一年前还是一个140斤的胖子，现如今暴瘦到80斤，成功的转变为一个大美女。然而这种转变也让前男友小文眼前一亮，从之前的嫌弃瞬间变成爱慕，于是便来到节目组求复合，结果还真就成功了。但这一举动也把老师们气够呛，特别是涂磊气愤地离开现场。那么两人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呢？想要知道整件事的来龙去脉，咱们还得从姑娘减肥成功这件事说起。其实主持人，我之前是挺胖的一个胖女孩，以前是130多斤吧。哦，是自从跟她分手以后，我一直减肥，减成现在这个样子。我看看，我看看，这是多重？这是已经减肥差不多有点成效的时候，120多斤吧。你现在多重？84吧。其实燕燕之所以能够减肥成功，这一切都归功于前男友小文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在两人还没分手之前，姑娘的体重指标140斤，也正是因为太胖遭到男友嫌弃便分了手。但分手后不甘心的燕燕下定决心要减肥，经过半年的努力，最终达到了现在的效果，所以这次减肥成功跟前男友有很大的关系。不过要说到没分手之前的那些经历，姑娘可谓是痛彻心扉。想要知道具体发生了什么，咱们还得回顾到两人相识那会儿。当时我们一块进入一个大学学生会聚会嘛，一块玩游戏，然后他输了，他选择大冒险，作为代价就是他要亲一下左边女孩的脸颊，然后正好我坐在他的左边。之前一直很自卑嘛，因为胖，当时都特别特别喜欢他，当时心情特别激动。然后在那之后，就是正是这一吻让本就喜欢这位男生的燕燕更加喜欢。但那时候的小文对这个胖女孩并没有感觉，可架不住穷追不舍呀。自从那次游戏过后，燕燕便开始主动发起追求。当小文打篮球时，姑娘就准备好饮料，晚自习每次都是姑娘帮忙占位子，等等一些示爱的表现打动了小文，于是便同意和姑娘交往试试看。上杆子可不是买卖呀，姑娘啊。这话说的一点没错，姑娘用心良苦追到手的男生却没把她当女朋友看，相处没多久就向燕燕提出了约法三章。不能牵手，不能合照，在没有他允许的情况下不能对外公布我们的关系。可是这是情侣之间做的最基本的事，他都给我抹杀了，我简直是。很明显，小文提出的这三条规定就是不想让别人知道燕燕是他的女朋友。而这其中的原因正是因为那时候的燕燕是个又胖又丑的女孩，说白了就是这样的女友根本拿不出手，所以才故意约法三章。可爱到深处的燕燕明知道这是在侮辱自己，但她依然愿意遵守约定，原因竟是因为自卑。自卑的燕燕自知外表配不上男友，不但要遵守那三条不合理的规定，还要为了弥补自身的不足，给男友洗衣做饭端茶倒水，基本就跟个奴隶一般为男友服务。但即便是这样也没得到男友的认可，反而换来的却是让人难以接受的言语讽刺。我每天早上准备好早饭在楼底下等着他，他出来的时候我特别高兴地朝他跑过去，可是他却说你别跑了，你看那一身肉一颤一颤的，觉得特别恶心。我真的特无语。当时只是一句玩笑，我没想到你会这么认真啊。这是玩笑话吗？而且你这种讽刺不只是一次两次了。这种具有侮辱性的言语不仅仅是在两人之间，甚至在外人面前也毫不留情面。就在两人逛街那次，燕燕被男友当众羞辱。听着，咱们一块儿出去逛街看衣服，哪次不是看你喜欢的，偶尔我试一两件衣服，还有外人在场，你居然说你都那么胖了你还试衣服，你纯属糟践人家衣服。其实燕燕是一个有自知之明的女孩，她知道自己配不上男友而感到自卑，所以才对男友言听计从，照顾有加，目的就是想让男友接受她，可换来的却是百般羞辱。而男友小文也是哪壶不开提哪壶，故意拿女友最脆弱的一面开玩笑，这让本就自卑的燕燕变得更加自卑。但即便是这样，燕燕也没打算放弃，反而是忍受这样的侮辱继续加倍的对男友好，除了为男友洗衣做饭外，还在这个男人身上搭了不少钱，只要是男友喜欢的东西，燕燕都会尽全力付出。他忘充饭卡了，然后我给他刷饭卡，他喜欢什么东西我给他买，喜欢手机给他买手机平板，他喜欢
王治郅的签名篮球，我托朋友费尽周章的给他买，游戏装备几百几千的我给他买，那么好的装备，可是你是怎么对我的？反之，男友却不想在他身上花一分钱，就连充个话费也要把钱要回来，简直是做事太绝太不厚道了。偶尔充个话费，你还想尽办法把那钱要回去呢？我真不知道你是缺这钱吃不上饭是吗？没有想尽办法，只是随口一提。然后那你都提了，我能不还你钱吗？我能不还吗？你都提了，我还不还？我觉得这个吧，反正有点不厚道了。其实不难看出，小文至始至终就没喜欢过这个女孩，从头到尾都是在玩弄感情。而这个傻姑娘虽然对自己的长相不自信，但她对爱情倒是挺执着，无底线的为这个渣男付出。可是爱情是需要两个人共同努力的东西，燕燕单方面的付出俨然不会有好结果，最终受伤的肯定是她自己。她最过分的是她把她和别的女生的一些亲密合照发在微博上，我实在是忍不了了，我看到那些照片我真的是觉得压倒骆驼最后一根稻草，我真的是无法忍受你了。羞辱也好，花钱也罢，这些燕燕都能忍受，最让她忍受不了的就是背叛。而这次男友和别的女生合拍亲密照的事，也成了燕燕自始以来最不能接受的一件事。但令她没想到的是，其实这次的亲密照事件是男友小文故意而为，原因就是小文之前向女友提过很多次分手，可每次都是燕燕极力挽回，无奈小文只能出此下策，故意激怒女友，让她主动提分手，结果这个手段也确实起到了作用，因此两人就这样一拍两散。我觉得有时候你就是故意让我看到的，故意让我说分手的，是不是？那这次提分手是谁提的？是我提的。醒悟了，多好啊。这段虐恋让自卑的燕燕受到了很大的伤害，不仅在感情上受伤，自尊心也受到了打击，所以分手后的燕燕下定决心要做一个漂亮的女孩，因此也就有了之前所说的减肥成功这个事。现如今半年过去了，燕燕从之前的140斤暴瘦到80斤，瞬间变成了一个苗条的大美女。而这一改变让前男友小文眼前一亮，他怎么都想不到之前那个灰姑娘竟摇身一变成了白雪公主，所以他立马改变态度，承认自己之前所犯下的错，以此来挽回这段感情。分手多久了？有半年了吧。怎么半年过去了现在才回来找呢？看到我改变了呗。其实看到我瘦了呗。其实主要真的不是因为这些，就是这半年有经历。你不是因为这些，当初你怎么那时候你怎么没有认识到我对你的好啊？如果小文不是因为前女友变漂亮来挽回，那么他还能因为什么呢？其实在两人分手的这半年来，小文又经历了一段感情，而这段感情相比于前女友对他的好简直是天差地别。这个女孩不仅脾气暴躁，还特别任性，除此之外也不像燕燕那般舍得在他身上花钱，所以再回头看看现在暴瘦的前女友，再想想前女友之前对他的好，这才是小文真正想挽回的原因。这半年又经历了一段感情吗？又经历了一段啊。胖子还是瘦子？这些其实不重要，我就想说、不重要啊、这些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能够给他充饭卡。对对对，我谁花钱花得多呀？这个当然，这点小伎俩在老师们面前不值一提，几句话就对得他哑口无言。而燕燕这次来也并非是原谅他这么简单，之前受过的侮辱不可能就这样善罢甘休。现如今燕燕摇身一变成了白雪公主，再也不是之前那个自卑的胖女孩，所以这次燕燕来到节目组是带着自信而来，要在所有人面前给这个渣男一点颜色看看，要让他悔恨当初做的那些龌龊之事。与此同时，涂老师也为他加油打气，顺便也给女孩提出了建议。古来美女皆为瘦，唯有贵妃一身肉。她既然曾经嫌弃过你的丑，嫌弃过你的胖，而你终究有一天会老会发胖，她那个时候一定还会嫌弃你。所以说事实大概是摆在眼前了，这个男生真的不爱你。至于他其他的一些嫌贫爱富这些东西也好，希望他以后能够改变。你要是真的喜欢他，你回来找他可以。如果你只是因为我找不到比我更好的你再回来找他，那你又害了别人一回。其实所有人都能看得出来，男生这次回来找燕燕的目的是什么，他根本就不是因为爱才挽回，因为他从始至终就没爱过，又怎么可能瞬间改变呢？所以这种害人的思想绝不能让他再次发生，劝女孩不要相信他的鬼话。可就当老师们都认为女生会离开时，惊人的一幕出现了，燕燕竟选择了原谅，这个结果让所有人觉得不可思议。与此同时，涂老师也愤然离场。
不不不，哎，又生气了。又生气了，姑娘，你减肥你怎么大脑都减下去了啊？当女孩出现的那一刻，现场所有人惊呼不止，怎么都想不到燕燕竟能做出这样的选择。气得涂老师扔下一句狠话，转身离开。与此同时，马丁老师也觉得女生脑子有问题。那么燕燕到底是因为什么而留下呢？听听她自己怎么说。就是一句话，不甘，我不甘心。你们俩就玩吧，气死我了。女生的一句不甘心说明了几个问题，或许她是带着恨而选择的在一起，其实她是想以此来报复前男友也说不准。但还有一个可能性，就是燕燕不甘心那段失败的恋爱，这次变漂亮了，可以光明正大的爱一回。那么这两种可能到底哪个才是燕燕的真实想法呢？如果要我来看，这两种想法都是错误的决定，你觉得呢？好了，视频看到这也该结束了，关于这件事大家怎么看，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，咱们下期再见。